攻读圣若望福音。那时候耶稣向尼科德摩说，梅瑟在旷野里怎样高举了蛇，人子也该怎么被举起来，使所有信他的人在他内得到永生。天主这样爱了世人，竟赐下了他的独生子，凡信他的人不知死丧亡，反而获得永生。因为天主派遣圣子到世界上来，不是为定世人的罪，而是要世人借着他而得救。信他的人不被定罪，不信的人已经定了罪，因为他们没有信从天主独生子的名字。他们被定罪的原因是这样的：光明来到世界上，世人却爱黑暗而不爱光明，因为他们的行为是邪恶的。的确，凡是作恶的都憎恶光明，也不来接近光明，免得他的恶行暴露出来。然而履行真理的却来接近光明，为了显示他的行为是在天主内完成的。上主的圣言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弟兄姐妹们，四旬期第四周，刚刚我们一开始进堂的时候，如果你有注意听哈，第四周称为喜乐的一周，喜乐主日，你们高不高兴呢？很难高兴对吧？十一点半来望弥撒，那么热又肚子那么饿，怎么高兴的起来对吧？啊，四旬期又要我们课修啦，又要守斋啦，又要祈祷啦，又要苦路啦。有多少人真的按照四旬期来生活的？有多少人真的每一周都来拜苦路？所以这三周你们一直都在喜乐，不是今天才喜乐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们并没有真正的度四旬期的那一种课修祈祷苦路，所以每天都喜乐。所以今天这个喜乐真的一点都不重要了，因为我每天都喜乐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为什么教会会把今天定为喜乐？弟兄姐妹们，如果我们真的按照四旬期每天认真的祈祷，我们四旬期教我们，哎，一些习惯在四旬期要慢慢的收敛一下，手机我用少一点，该不用的时候我不用，当成我这四周里面我个人的补赎，我个人的课修。我电视看少一点，我出去玩四旬期就不要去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吃东西简单一点。如果我们都能够这样依照四旬期来度前面这三周的话，弟兄姐妹们，你们到了第四周就明白什么叫喜乐，清楚我意思吗？我们在心理学上有说，一个习惯21天你连续不断的一直操练21天，你就发现到那一个东西操练起来变得轻松，变得容易了，不会像刚刚开始那么样的挣扎，那么样的痛苦。让你持续的操练21天，3×7=21，刚刚好21天，对不对？三周。到了这一周，你会发现到，哦，原来我是可以做到的，并且没那么痛苦。哎，我也可以放下一些东西，以前一直觉得放不下的，而突然间觉得可以了。不能放下的食物也可以了。
不能放下的电影也可以了，不去玩也可以了，似乎对你来说已经没有那么样的辛苦了。当你发现了这一点的时候，你会喜乐的，你会喜乐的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这就是第四周告诉了我们，我们的课修已经走了一大半了，没有对我来说太多的抗拒基督徒的生活，所以这样的生活不知不觉当中成为了我生命的一部分，喜乐多一点的生命。四旬期走了一大半，也表示我们将进入关键性的一刻。什么叫关键性的一刻？人的苦难的旅途即将走到尽头，我们期待着新生命的开始。喜乐，因为我们将在复活节看到后习者将成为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。今天刚刚神父说了，在凡是有灵洗的后洗子的教堂，今天他们将会进行收入礼，第二次的收入礼。可惜我们教堂有，但是今天他不在，他在毕竟我们只有一位哦，一位中文的教友。弟兄姐妹们，可能你心中在想，神父好过没有了，很多教堂都没有了，一个都没有了，零蛋呢，我们还拿一分呢，好幸福，对不对？希望明年我们不是一个，希望明年我们共同努力，不是一个。我在前两周在陪伴另外一个教堂的二十几位将要临洗的教友，带领他们毕竟在毕竟的准备他们身心灵等待临洗的那一刻，我可以深深地体会到他们盼望的喜乐，盼望赶快我来接受基督临洗，成为天主的一份子，这样的一个喜乐。我可以看到他们愿意悔改的喜乐，原来悔改是一种喜乐的事情。我看到他们期待自己有新的生命的喜乐，我也看到他们期待与基督从此生命当中有基督跟他同行的喜乐。每个人的喜乐不一样，但这喜乐在第二个主日，如果你还记得的话，第二个主日我们在圣家堂有一个甄选礼，甄选礼已经让很多的灵魂跟神父说，神父，我在那个甄选礼我真的感受到了天主对我的召唤，天主对我的召唤，他的灵在，我真的感到非常的喜乐。不用等到今天，在第二主日他们准备好要临洗的人都已经品尝到，预先品尝到作为天主孩子的喜乐。有时候我们人是这个样子，你们大家做教友那么久了哈，疲了知道吗？也不感恩了，也不觉得可贵了，所以你们完全没有办法体会那种被天主感动的那个东西，再没有了。你发觉到你越来越离开天主了，本来是喜乐的，你们越来越变成不喜乐。所以为什么我们看到这些人等待临洗，其实也是我们每一个人那一天重新在临洗的日子。不要以为只是他们临洗，也提醒着我们，我们忘记了天主了吗？我们忘记了曾经也我们也在临洗当中感动过了吗？我们曾经在临洗当中也体会到天主对我们的爱跟宽恕了吗？这一切都忘了吗？所以人是需要被提醒的，每一年的临洗都再一次的提醒着我们，我们该是一个喜乐的天主子民。
弟兄姐妹们，我说虽然不是你们领洗，你们也该喜乐，因为教会大家庭将迎来新的生命，新生命的诞生，哪有不喜乐的。而我今天特别喜乐要跟大家分享，我希望大家也跟神父一样，每一个人经历过的生命的准备，40天的准备，我们在祈祷中，在福音中，大家的陪伴当中，我们最终看到又有一批人，他们的名字将终于正式收录在救恩的名册上。我们该喜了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名字已经在教会的收录的名单当中，这个名单是救恩的名单，你们都是天主给予救恩的孩子。当我们为后续者祈祷喜乐的时候，弟兄姐妹们，你们也为自己的救恩喜乐吧。记得我们都是因罪恶而必须丧亡的，但是今天我们已经领洗了，有了基督的生命，我们为此在恩宠内获救了。如果你了解这一点，你一定会喜乐。我今天特别高兴，我的皈依真的有如今天读经一所说的，以色列人民40年在旷野中不断受到试探。我们每一个人都在我们的生活中受到试探，而他们40年之久。我相信你们有些人已经年纪大了，每一天都在做试探。但是以色列子民最后天主赐给了他们的国度，牛奶牛蜜的国度。神父我也历经40年的俗世生活，也就是说我在世俗生活的旷野里，我终于获得了救恩。说实在话，我是42年了，多了2年了哈。我42岁才认识的主耶稣基督，才被他召唤。所以以色列子民在旷野逾越了他们的生命，越过了魔鬼的诱惑。我经历了42年，我也越过了魔鬼每天在我世俗生活给我的诱惑，在基督内得到属灵的新生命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都在人间，现在都在人间，人间是多么美好的世界，但是却因为我们的软弱，我们的罪愆，使我们跟奴隶一样在被流放在这个世界上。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其实是迷途的羔羊，我们都是在这个世界上被流放的人民，我们失去了灵魂的自由。你看以色列人民被天主拣选，他们有没有像所谓的公主跟王子结婚了从此美满幸福，有没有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他们还是一样受到种种的诱惑，跌倒被流放，没有美满的幸福。原因在哪里？我们作为教友临洗了那么久，我们还是依然觉得自己很痛苦，我们似乎觉得天主把我们放弃了，我们为什么得不到幸福，在信仰的幸福？问题出在哪里？弟兄姐妹们，原因不只是我们犯了罪，我们人都会犯罪。你说我不犯罪得到喜乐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是人都会犯罪，是神父也会犯罪，因为神父也是人。如果你正以为因为我们犯罪，说我们得不到恩典，得不到喜乐，对，这是对的。但是更大的原因就是，我们不知道我们是需要领受恩宠的。记得弟兄，我们都是靠着恩宠来度我们的信仰生活。所谓的恩宠，就是要借着基督的救恩。理由很简单，我们都是肉身的，魔鬼每天都要诱惑我们。魔鬼诱惑的对象是谁？不会是其他，魔鬼的诱惑就是我们每一个人。
我们每一个人都是魔鬼的对象，诱惑的对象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个世界，物质的世界所诱惑的对象。所以你看，物质的世界创造了、制造了新的东西，手机新的，什么都新的，就让你觉得啊，非买不可。又给你新的衣服，又有新的包包，每天都制造新的东西。这一切的东西为了什么？诱惑我们。我们永远都在追求这些物质的享受，让我们自己本身变得很脆弱，不断的诱惑。所以魔鬼跟世界不会放过我们，你自己的肉体也不会放过我们。我们肉体对性欲的满足，对性欲的渴望，这些东西都会不断的诱惑着我们，他们不会放过我们。所以我们不可能不犯错，我们不可能会犯罪，但是我们忘记了，我们是需要依靠恩宠。如果没有主耶稣基督的恩宠，我们是没有办法抵抗诱惑的。所以我们需要恩宠，我们需要耶稣基督来面对诱惑，而唯一我们知道能够保护我们的，就是主耶稣基督。唯有他能够让我们陷于诱惑当中而不陷入凶恶。记得天主经最后一段话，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每天都已经陷于诱惑了，但是我们还能够活着，为什么？因为主耶稣基督不断地求天主，天主啊，我知道我的孩子们都跌倒了，但是求你，求你，求你，不要让他们死于当中，不要让他们死于罪恶，不要就是救我们免于凶恶，所以我们今天才能够继续地在恩宠内活着。所以第四周该喜乐，弟兄姐妹们，因为你们今天应该知道我们的救恩生命就在主耶稣基督身上。我们看到这一群人，我们 KL 的这一群，我们 KL 所有的 KL 的这个教区，我们有700多个人将要临洗。我们为这700多个人看到他们终于看到了主耶稣基督是他们救恩的恩典来源，我们看到他们重新找到了天主。我们不要自己失去了天主，我们看他在天主内祈祷当中感受到天主的喜乐，我们不要失去了我们本该有的恩典跟喜乐。如果我们不离开天主，我们祈祷我们在圣言内跟基督在一起，这是我今天语重心长的在第四主日的邀请大家。我们该是喜乐的一群，如果你没有忘记你是天主的孩子，你是可以领受恩宠的，不要轻易让自己的恩宠就白白的流失。回到天主的生命，回到教友的生命。今天最重要的一句话，也是最后神父要分享的，天主如此的爱世人，天主如此的爱我们，竟赐下了他的独生子，使信他的人不至丧亡，而反而活得永生。所以弟兄姐妹，这一句话已经道出了天主多么爱我们。耶稣基督为我们被钉在十字架上，就是为了我们，不是为了别人，就是为了我们。所以我希望你们像耶稣基督一样信他，信他你就得救，信他你就不会被定罪。当你不信他的时候，你就已经走在黑暗当中了，你唯有信他才可以走在光明的路上。所以我恳求大家相信你们所接受的这一位主，你们已经在他身上领受了圣神，领受了洗礼，
他就是我们的光明，帮助我们走出黑暗。今天喜乐的主日，我希望大家都是在主基督内喜乐的孩子。如果不是，如果你今天觉得你不喜乐，不要害怕，因为天主从来没有放弃我们。只要你现在愿意悔改，愿意重新回到天主的身边，你一定可以获得恩典。天主的恩宠是白白赐给你们，放在那边等待你们来拿。有一首歌叫做礼物，这个礼物已经送到你的家门口，你愿意打开你的心房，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你的救主，这个礼物就是那一份恩典。愿主的平安跟喜乐常与你们同在。弟兄姐妹们，基督徒该是喜乐的基督徒。如果我们真的活在信仰当中，我常常在各地方说，我从来以前从小就是一个不快乐的孩子，一直活到42岁还是不快乐。有了信仰之后，42岁以后才是真正我生命感受到喜乐的生命。这证明作为基督徒，真理带给我们的一定是喜乐的生命。如果你不喜乐，意味着什么？神父不必说，你还没有真正进入到信仰当中，你只是皈依成为基督徒，但是没有活出基督要我们活出的生命。所以我们一起努力，让我们真正代表基督喜乐的生命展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。